三十几年前的老师傅 ，once，once，hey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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one test，one test， 那个是比较老派的做法。现在的做法试音都是，money，baby，money，baby， 第几幅又赚钱了啊？那所以 boss 因为这样的直播，一年可以做1亿多的生意哈，就是用了这个，这个叫做什么？欧盟一边后是什么意思？六字大名，没事念呢，祈福哈、啊；有事念呢，消灾。爸爸妈妈教的我也不知道，从小就这样教。啊、你看我多顺，比童话说还顺。啊，开玩笑啦，口无遮拦。好，那今天这个直播是教大家哈，几个注意事项，很多人不知道，我一个 notebook 笔电只有一个洞，一个 3.5 孔。那我要如何收音又监听？那另外再就是我们用的 HDMI 线齁，如果你用师傅那个钢头咧，欸，那个我要救苦救难，一次8000呢。看到的今天你就赚到一次8000的教训齁。这个钢头好硬，硬的不要不要的，非常的耐用，各位观众非常耐用。下场就是它装在你的摄影机上面。放在摄影机上面，然后一旦拉断的时候，这个头不会断，你的主机板会在这边缺一角，整个崩掉。有的机种一次8000块钱啊，那这个头呢，基本上有一段保护，一段保护，两段保护，这里自己会断掉、拉掉。所以这个便宜的东西一次都买个2个以上，哦，千万不要省。哦，这个是属于比较弹性的这个转接头。那索尼这家公司非常的厉害哈，它。男生不管歪左边歪右边呢，都还有个逻辑在。他呢，他想歪哪一边，你根本就不知道。每一个机型的歪的方向不一样，所以要为了收音都要特别配这个转接头、转角头。转错角度就是把人家盖掉，麦克风、收音、充电没了，转错头就完了啊。好，那今天呢要教的是这个东西，叫做 mini。那这 mini 里头的说明书呢，把它撕下来。接下来贴在一个重要的位置啊，贴在哪儿呢？当然是贴在啊，这个位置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贴在后面，你到时候工作到一半想要查的时候就不方便，切在适合的位置。然后手机 QR code 一下，说明书就出来了。然后没事在家里就是上厕所看一下看一下，看几次就熟了，不要临时抱佛脚看它，因为在现场的时候看说明书齁，会越看心越慌越毛齁，你的修行可能都倒退回去了。暑假子弟直接三字经啊。在现场看看说明书是最不智的，因为错误很高。一个字面的逻辑蛮明，就是说是这样，你偏偏会想成那样。变压器不能共用，各位观众齁，这个是小小一颗齁 Type-C 强力变压器。它 3A 啊，它 3A 的不好买，它是20瓦的，嗯， 12V 的，对，而且它 12V 啊，它从 5V 到 12V 都可以用，它是智能的，智慧型的，可以给你的那个手机快速充电，也可以给你的那个导播机齁供电。那我们讲一下齁，出去的时候没有电嘛，这个插鼻孔会流血啊，啊、哦，没有人这样干，那怎么办呢？这里插 Type C 的行动电源，这个插是不是？这个东西要留着，这个、东西要留着，哦，不要丢掉。那么找出可以固定线材的地方，哦，保护住。这一台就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就保护住了，看好啊。这样绕过来，这台就保护住了。好，然后这一台的保护方式这样子，
接过来，然后用这个铁绑线器把它固定在这边，拉的时候会拉这个绑线器和这个挂钩，如果这个拉断了，那天应该地震蛮大的，这里 Fiber C 这里接行动电源，行动电源接 PD 的才会够力。PD 的行动电源 Type C 其实 2A 就够了，在这里插一般电源，插下去之后呢就可以开机了，开机。好，那这个开机呢我们会做几个动作，首先你会看不到十字格纹，十字格纹会看不到，点进去选单，然后先做中文设定，好，中文设定 language 选择，摄影师英文通常都不好，八九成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很多摄影师都不读书啦，然后功课差的那种就当摄影师，所以我算是一样的状况，所以功课不好来当摄影师，后来当导播，然后我当导播是真的赚到钱。那视频书设置这个地方，输入讯息，我们要把十字纹做进去，十字格纹做进去，风扇自动预监，复位 T8 按键测试，这里头都直接就可以先使用了啦。然后在视频输出的地方，把这个 LCD 讯息栏这个打开，一定要打开。打开之后你就会完成不一样的状况。那这里呢，你如果说很，因为我们不敢把这个膜拿掉，因为我们华人有处女情节，这个膜通常主人自己破掉它，我们俗家子弟不帮你干，那样会出意外。这个有个膜啊，代表它的初次使用，十字纹就出现了。刚刚是全黑啦，全黑就会让人家误会。然后这条线就接到你的那个像那个笔电，还有安卓手机都可以，然后就尽快完成。然后这条线可以接30公尺，你如果要30公尺跟我们讲一声，我们会弄30公尺给你，让你稳稳的可靠的使用。啊，刚刚的直播呢其实都没有出去，可能就只能靠录音了。好，我准备要出去在这边。我们整个线呢都把它确认一次。